好，我是可乐人教练。今天我们要做的是背，我最喜欢做的动作就是背。我们今天要介绍这台是划船。首先，我们要先找到我们自己适合的高度椅垫，然后再选择你自己适合的重量。那帮我注意一个位置，这一台的话，它的握把很多，我会握在这个凹槽。那我会把大拇指放出来，完全使用背的力量去做训练。好，划船的时候帮我注意一下，我们的体线是中立的。好，我们不要做过度的拱腰，我们不要做过度的乌龟脖，但是让我们去做个稳定的后收。回放的时候，我会比较注意离心的部分，所以我的速度大概会保持在这样子的速度。带起，回去放慢，3、2、1，往后带。OK， 学会了吗？我们一起练背吧。